七岁的我们在哪？
就让我想你爱的是什么，我还知道是我爱恨分明三个孩子，嗯，这样还全部比你买的比你的还早为止。我像个孩子，我们现在是10:50，我们现在在一起吹呢，吹好让你来吹来操场，每天晚上都做梦，开门翻透了，你可爱了，你可爱了，你小点，你小点。别把我当成可耻的成年人。对，你们家怎么喝了喝茶叶杯？那我们买了什么？是的，是的。就没指望会一帆风顺，陷入话题争论，被人爱也被人憎恨，经历过风口浪尖，也曾经跌落低谷，写过没人听的唱片，却是他为我打下基础。其他都无数个熬的夜，我还在为音轨发愁，支撑我的是信念，还有粉丝发的加油。I can't hear you all the time， 不会辜负你们的期望，你们的每句鼓励我都认真放在心上。错过的机会太多，把这边守着，改天再说，别劝我放弃了，拜托。我不懂，我经历的只能算微不足道的坎坷，我不会顺从或者质疑我的胆色。你们干嘛？每次加班，他让我们变复杂，做事不直截了当。阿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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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远了，太远了，阿荣，左欧，你怎么在海南？太远了，你要在哪里？进海南，进海南太远了，进海南太远了。等一下，我要小萌一点。好了，看，看一下这个，这个是好的，这个好的，这个好的。我们看到未来更大的舞台，向我朝上。我始终相信鲜血和汗全都不会白流。I know you want to be the hero， 现在请你抬头。我老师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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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Thank you.